化事业。追求更高的生产效率、信赖性与灵敏度，是先端制造商们不断的挑战。广运身为自动化设备技术的领导者，是他们达成目标的坚强后盾。坚强的研发团队，30余年的整场自动化经验，广运提供最专业的客制化服务。用心倾听，了解客户的需求。透过先进的3D 模拟系统，可快速完成产品设计，达成客户期望。广运以既有的研发能量，投入光电、能源、生物、奈米等领域，更积极与国际大厂技术合作，累积广运的实力。广运深耕台湾，布局全球，以高效能、具成本竞争的产品，为客户创造更大的竞争优势。提供产、销、研一致化管理，从整场规划、设计、安装到售后服务一应俱全。在完善的品质系统要求下，从设计、进料、制成到成品检验，每个环节都展现广运对产品严谨的态度。广运的愿景是建筑在客户的成就之上，提供客户全方位的自动化产品是我们不变的信念。电子事业，广运在电子事业建立了完整的生产基地，提供客户多样化的服务。的系统整合能力，快速弹性的制造流程，可降低客户的生产成本，提高产品的竞争力。在平面显示器的制程上，我们掌握了先进的技术，不断追求突破创新。MES Shop Flow Control 系统，精准掌握每一个生产环节。通过多项测试与验证，确保优良的品质。
广运以全球化的思维、创新的服务，朝向平面显示制造服务的领导厂商迈进。绿色能源事业。绿色能源是21世纪新兴产业。广运掌握核心技术，生产洁净环保的太阳电池，发展再生能源。专业团队来自半导体、TFT LCD 产业及知名研究单位，具有丰富的实务经验。掌握太阳能电池制成技术，扩充产能，降低成本，提升能源转换效率，聚焦创新研发技术，开创竞争优势。以广运的专业技术与多年经验，打造全球最先进的自动化太阳能电池生产线。品质为导向，提供客户最佳的产品与服务，成为国际一流的绿色能源科技大厂。我们努力成为世界级的标杆企业，营造品牌价值，带领广运站上世界的舞台。